近年 TCL 的电视产品开始受到市场注目，除了一些性价比高的 4K LED 电视产品，品牌近年更推出采用 QLED 及 Mini LED 技术的高阶产品，例如去年推出的 C635QLED 系列就获得一致好评。今年 TCL 发表了全新的 C845 系列，就采用新一代的 Mini LED 背光技术，配合全新 IPQ Engine 3.0 处理器，令2023年 TCL 电视系列在画质进一步提升。今次我们会透过不同的影片和大家分析这款新机声画表现如何。 C845 采用全新 Mini LED 背光技术，画面峰值亮度会有近 2000 nits， 比起去年推出的 C635QLED 有近 1499 nits， 亮度更高。虽然接驳电脑只显示 766 nits， 但是用 HDR nits test 去试，就可以去到有 100 nits 的亮度。再经肉眼观察 C845 的画面真是好光，比起日韩三大品牌真是不输蚀。屏幕亮度高，最大好处就是可以令影片中较暗的内容都可以清楚看到。例如用传统 LED 电视看 Netflix《施战朝鲜》雅逊转同《怪奇物语4》的时候，会因为画面太黑看不清楚内容，而 C845 拥有高亮度画面，令大家可以清楚看到当中的细节。由于 Mini LED 始终是背光而不是 OLED 的自发光技术，所以 Mini LED 产品级数的高低会取决于局部调光区域的多少，调光区域越多，画面控光和反应就可以更精准，亦有助减低渗光的问题。尤其早期的 Mini LED 产品虽然拥有高亮度，但一般都有屏幕边渗光情况，令画面的黑位可能不够实正。根据官方介绍 ，C845 75寸版本会有多达720个局部调光区域，而我哋今次试用嘅55寸版本，亦有多达480个局部调光区域，系上代产品嘅两倍。配合全新 AIPQ Processor 3.0 及量子点显示技术，大大提升电视喺控光及颜色嘅表现。我哋透过 Dimming Test 影片测试，就可以看到 C845 在动态画面处理效能如何。画面中光球移动时亦没有明显的烂边或拖尾，屏幕边缘亦没有渗光情况，证明 C845 在控光及动态画面处理有极高表现。 C845 会有四个 HDMI， 其中 HDMI 1和2分别会支援 4K144fps 及 4K120fps 的显示，可以接驳电脑或 PS5 玩到 4K120fps 的游戏，用来玩赛车 game 效果都不错。今代 C845 支援 Dolby Vision IQ 技术，会因应现场环境光暗自动调节适当的 HDR 效果。而声音方面，就继续选用日本安桥的 2.1 声道音响系统，提供 60W 总输出，并支援 Dolby Atmos 音效。我们以 Netflix《恐惧大街》、1994及宇多田光演唱会作测试，声画表现令人满意。整体来讲 ，C845 无论在画面亮度、颜色、动态处理的表现都相当出色，加上采用 Google TV 系统，方便安装不同的 TV App， 要接连智能家电系统亦好方便。虽然以16980元的定价，难免会令人有所犹豫，不过以市场上采用 Mini LED 技术的同级产品 ，C845 无疑是性价比相当高的选择。